鸟友们给大家分享一款好看又实用的亚克力鸟笼，顶部大窗设计，可供鸟互动、站立、练习飞行，适合装载亚克力透明门，有亚克力板挡着，鸟时见不出来。底部有抽屉，方便清洁。鸟笼可以装一些好看的饰品配件来装饰，扩展口可装饮水器、洗澡盆，外挂喂食器、繁殖箱等等。代替的椰子鸟窝方便鸟攀爬，椰子鸟窝可放木屑给鸟保暖用。9梯彩色云梯，把云梯扭成楼梯的效果，这样好看也方便鸟攀爬。鹦鹉喜欢荡秋千，彩色秋千好看又好玩。花椒木站杆方便鸟休息与跳跃。磨牙石藤球玩具串补充微量元素，又可磨牙齿，藤球可啃咬。墨鱼骨玩具串可补钙，墨鱼骨的皮可磨牙。好看又实用的亚克力鸟笼，给鸟一个温暖幸福的别墅家园。